现在我手里是5个价值0.0001W的小砂糖橘，问你5个非常常规的养狗问题，你答对了，给你一个 ，OK 吗 ？OK。第一个问题，狗有什么动静？什么？你大点声。咔咔。你那语言是吐，你那是干哕是闹心。第一个问题肯定是错了啊，狗咳嗽是咳咳这种动静，没有养狗经验的新手铲屎官会以为这个动静像是干呕，都跟我形容我们家狗干呕，其实这也不是干呕，这是咳嗽。你们经常会用窝壳来形容这种状态，你答错了。奖励你一个。第二个问题，狗咳嗽怎么办？我不管它，它自个儿好。分情况啊，这个狗如果说是疫苗齐全的大狗，它可以自愈，完全没有问题，自身的抗体是完全够用的。但它如果是幼犬是小狗，你要排除一下它是不是感染了某些病菌和病毒，如果是的话还是要干预，明白吗？明白了。如果它简单的只是受凉了，那没嘛问题，你也可以不管。它要是说有那种细菌或者病毒感染，可以简单的判断一下，能看出来它这个症状，流鼻涕，你非常有经验，因为你在家里养狗你也见过，有那种白色或者黄色的鼻涕，甚至有些狗流清鼻涕，伴有这种咳嗽的症状，基本上就要用一些药了。像你刚说的多西环素是没有问题。橘子还没给我呢。答对了，给，不好意思。第三个问题，这种咳嗽大概率因为什么引起的呢？着凉、感冒、受风。对，宏观上我们看来是这些问题引起的，但是它其实引起这些问题的大多是像我们说的像那种波氏杆菌，还有这个副流感，包括这个像支原体这些细菌或者病毒，你着凉了可能会引起刺激的呼吸道啊，可能咳嗽2声啊，这个是没有关系的。但如果是这些病毒的感染，它很有可能会危及小狗的这个健康，所以必须要注意这个。这个窝壳就是咱们说那个波氏杆菌，一般可能会并发那个副流感，这俩就相对来说好弄。支原体相对就复杂一些，支原体像刚才你说那个多西环素，还有那个阿奇都可以，但阿奇是针对这个支原体最好的。 OK， 学会了，给我吧。给你吧，这也算你对的。第4个问题，如果这个咳嗽咱不管它呢，自个儿就好了，自个儿就好了，那小狗呢？那身体弱的呢？那不管它它也好了，成仙了。转门了吧？这个问题，下一个问题给你讲，它会怎么样？不管的话，那个肺不好，肺不好，你专业一点，用简单的俩字给我概括。白肺。是挺白肺的，你这个白肺就是拍片的肺肯定是白的，但它会变成肺炎，就是不管你是支气管炎还是什么支原体，你长时间不管它，它有可能发展成什么支原体肺炎呢、支气管肺炎的都有可能，它会往下转移。一旦到肺炎，你就必须要去冲医院，懂我意思吧？你自己整不了，而且会非常有性命危险。第5个问题，那这个给不给你呢？给你吧，给你来一个，算你对了。第5个问题，咱刚才说的这些个咳嗽的问题，首先要排除什么问题？最重要的、最需要重视的是什么问题？排除啥？排除全温啊！虽然全温在咱们这边非常少见，但是全温咱们必须要首先去排除它，用 CD 位的检测试剂，用那个去排除全温，因为好多全温表现出来会咳嗽。它如果是其他刚才咱们说过那些毛病很好弄，但如果是全温就非常难弄了。就你刚才说那个问题，在这儿我也跟你说一下，它咳嗽会不会引起全温？咳嗽有可能会引起全温，但是不是因为它本身没有全温，咳出来全温了，不是，它是因为这个小狗可能因为其他原因，比如着凉了、感冒，像你说的咳嗽了，但是在这个阶段，它咳嗽这个阶段，它的抵抗力很弱，那么它的环境里或者你出门带回来一些个其他的病毒，比如说全温，它有很大可能就会着上，这个时候它会感染全温，不是说它咳着就会被感染全温，会无中生有，不是，它一定是有依据的，全温一定要注意。好的，你吃吧。